上来！这群人类太卑鄙了！上次那2个会用武魂融合技定住时间的家伙也在里面。要不是被他们偷袭暂时定住身体，大哥你也不会受到这么大伤害。那2个人类固然可恶，但真正可怕的是那个人类女性。她的实力，即使是正面攻击，我们也抵挡不住。大哥，老二，我快撑不住了，你别管我，自己跑吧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我们不是接到了救援的信号吗？你赶快与他们会合。他们想得到我的魂环魂骨，简直是做梦。老子就是自毁，也不会便宜他们的。不，大哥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就绝不会放弃你。重力控制领域。受到如此重创，居然还有余力反击，不愧是星斗大森林2大帝王神兽。死亡领域。2头神兽比我想象的还要顽强，陛下，也拥有着比我想象中更加强大的生命力。在受到如此重创的情况下，还能一边阻挡追击，一边疯狂逃遁，如此强横的实力，意味着他们的魂环魂骨也是极品。一旦为我所得，我就有绝对的信心去冲击最后一步。陛下，我们现在……那2头畜生已经到了油尽灯枯的边缘，避免夜长梦多，立刻给我击杀！遵命。9魂技，菊花残，满地伤。第9魂技，地狱王梁。二命。第8魂技，热血沸腾。武魂真身。这一战的首功非我凌渊斗罗莫属。第9魂技，天启击灭雷霆。不好！来，泰坦巨星。地震？不对，震动中夹杂着一股狂乱的魂力。这是一种魂技，难道是大明二明的濒死反击？暗影领域。不好，2大神兽的魂力一下子虚弱了很多。
我真是低估了两大神兽的决心，濒死一击，居然令我武魂帝国损失一名封号斗罗。陛下，要不要再发动一轮攻击？不需要，两大神兽身中剧毒，越是拼死反击，剧毒发作越快。减缓追击速度，小心两头畜生的临死反噬。越是到了最后，越要警惕。这两个魂环我势在必得，绝不容许有丝毫差错。是。追击大明二边的那些气息还在不紧不慢地跟着，两大神兽的濒死反击未能造成足够伤害。这样的重击下，比比东的气息丝毫没有变弱，他的实力恐怕已经不弱于99级的波塞西了。以我目前的实力，能从他的手中救出大明二明吗？经历海神前期考，我的实力大幅提升，85级的魂力足以与普通封号斗罗一较高下。但是比比东，他的实力早已超出了普通封号斗罗的范畴，无论是魂力等级，还是魂环魂骨，我都不占优势。唯独这个海神森插戟是货真价实的神器，在武器上我占据优势。只是，就算是神器，我现在也发挥不出它的完整实力。曾祖那把修罗魔剑，似乎也是不弱于海神森插戟的神器。可惜曾祖已经远去，我也无法。这是大明二明的气息又变弱了，我必须更快，再快些。能够坚持这么长时间，已经相当不易。倒下吧，成为我的魂环魂骨，是你们的荣幸。